现在代表中文说唱的是马思唯，那代表中文地下说唱的就是贝贝。为什么？凭什么是他 ？OK， 我问你，现在地下最火的 rapper 是谁？贝贝。最近他随意发的一首歌，迅速就拥有了近10000条评论，而且保守估计这首歌至少卖了10万。你不认可是吧？闭嘴。贝贝是 freestyle battle king， 他强悍的押韵技巧和极具爆点的创意，改变了说唱圈的现状，引爆了地下 battle 界，甚至启发了无数 battle MC 和 rapper。连江云生都说，贝贝是中文说唱绕不过去的里程碑。提到贝爷，不管喜欢他还是讨厌他，他都是中文说唱绕不过去的里程碑。你觉得还差点意思是吧？好好好，贝贝不靠任何节目成为了嘻哈圈的绝对顶流，他在直播间放个屁，这些公众号都会争先恐后的去抢。而且当年那个男人在游戏啊总决赛唱的一首歌都是找贝贝写的。哎，贝贝凭什么这么嚣张跋扈，这么厉害啊？赶紧点赞关注。今天 K4World 就给大家讲解一下贝贝是如何成为了中文地下说唱的代表人物。废话不多说，先来一首回忆歌。一双纯白的球鞋，挑个拉风的踢舞，随便 freestyle 的歌词，他们发疯的。贝贝1995年3月29号出生，来自甘肃兰州，本名叫李金泽，今年29岁。而有关他的故事，要从 battle 讲起。在网上苦练2年 freestyle 后，2012年只有17岁的贝贝来到说唱重镇西安，第一次参加线下 iMic battle 比赛就拿到了冠军。这个羞涩的小孩，当他拿起麦克风开始 rap 的那一时刻，他流畅又多变的 flow 和极其创意的 punch line， 直接震撼了整个说唱圈。贝贝一战成名，横空出世。当晚比赛后，蛋壳立马邀请天赋异禀的贝贝加入红花会，他的职业生涯也正式开启。但一些老 OG 对贝贝这个小屁孩的风格却一切不顾。当年贝贝代表西安出战全国爱麦比赛，在第一轮竟然赢过艾热和他的亲友团时，裁判王波咄咄逼人的质疑贝贝的 freestyle。有人准备很多啊，有人为了比赛准备很多啊，没有脏话击败对方。我不是说你背的，我是说你准备的。跟我说，一是一，四是四，十是十，十四是十四。我要告诉你们，要表达自己的意思，而不就说那么多。我从来没有想过有一天我站在台上，我拿着麦克风和我的对手开始抬杠。我从来不在乎他们多么娘炮的声音，我一直拿歌词当我自己的中心。我也不靠自己的力量有多少公斤，但是我从来不学什么办法。你现在立正站好，在这里开始看好。你不是我的绊脚石，你不能把我绊倒。不能让我在这里诉说我的态度，我知道说出来可能太多人不会在乎。我不知道谁的说唱硬，谁的说唱软，我只是他妈不想输给那些亲友团。根本不懂我，他们觉得押韵多就是背的，我只想那群傻逼必须跪着。哇塞，什么鬼啊，这些 punchline 也太狠了吧。贝贝居然即兴押亲友团和背押韵，连 bridge 都被他的才华所折服。哇，赶紧点赞。后来艾热在采访中亲口承认，当时贝贝的 freestyle battle 已经超神了。我觉得那个其实真的是有历史性的意义在，你像那时候主持人是王波对吧？对，他甚至都不相信贝贝他这个是 freestyle。 对，就以他的就是整个的一个视野。对对对，包括到那个时候我觉得没见过真的像贝贝这样出来，哇，他能张口就来张口就来，真的表演节目买个别墅什么就是冰箱新疆这那全部都能，就是哇太厉害。我都会觉得，哎，这哥们儿是不是把大家那个就是各位其他选手调查了一下然后准备好真会。但是我后来但事实也证明贝贝也是对的，他把他的词汇量在那段时间内积累后以后，他的后期的 freestyle 已经就真的就是对啊，张口就来超神，哪怕就是现在你找一个人出来跟他 battle， 我不一定谁能赢他，是真的，这是真的。所以我觉得那是就是我 battle 生涯里印象最深刻的事吧，也是我在说唱历史上最尴尬的时刻。时隔一年，2013年，贝贝成为第一位夺下首届地下八英里的全国总冠军。地下八英里巅峰之战的冠军总冠军是来自兰州的。
这时候我相信大家可能都会有一个疑问，那就是贝贝为什么能成功？难道真的是天神降世吗？等等，我找到了答案。国内 freestyle 数一数二的爆音是这样评价贝贝的：贝贝其实为什么能成功？为什么能当年改变了整个 freestyle battle 的格局？你可能不明白，就那时候我们一起玩的有几个人都玩双押韵，玩的贼好。然后呢，我们就一起研究这个东西怎么玩。贝贝就可以为了一个韵脚，一晚上不睡觉就想了一个韵脚。有些时候一晚上想了七八个韵脚，第二天早上起来就我睡醒了嘛，他就咔，我给你展现一下，咔，我这几个韵脚怎么样，牛不牛皮？他就第一个，他很努力，这个就真的不讲了嘛，对吧？所以说他能有他的成就，这是有原因的。贝贝他为什么强，是因为他确实付出了很多。你们现在很多人都没有想要成为他，但你们付出的努力可以说跟我跟他在一起玩的时候了解他的努力的话，那你们跟他们真的还不能比。他那一点努，他的付出的努力是很吓人的，真的不睡觉。你知道他一直很瘦吗？身体长，那个时候不是我们老说他叫多吃点饭，多长胖一点，但他就是瘦啊，就天天熬夜，那熬夜能长胖吗？对吧？贝贝凭借这份废寝忘食般对说唱的热忱，他成为了 battle 之王，改变了 battle 格局，影响了后面无数位 rapper。 此时的贝贝在嘻哈圈彻底名声大噪，但是谁都没有想到的是，贝贝的音乐作品也极其出色。即便拍融入 flow 的浓度和歌词同步做到一流程度，双眼被蒙住，无数人想和谐他 AMC 不敢讲真话，都变成哲学家，不懂得跟风，懂得不敢开口，出了名的 AMC 没一个敢去 battle， 跟我作对只为了被人记住你的位置，隔离一堆英文不管发音对不对。大量的押韵储备和各种 flow 的技巧，让贝贝今天跟 Johnny J、 马思维、盖等人合作，就算是放眼现在的说唱圈，没有谁可以同时跟这三位大咖合作了吧。当我把麦克风握在我的手上，做 rapper 们的偶像，接力这第九十九棒，看市场的走向。小爷我从不沾尼古丁，同样也不剩酒量，但是姿态不能放低，同样穿的必须有样。如果有些同学还没有看过贝贝和马思维的 battle 表演赛，那就别看了，因为你看完你就知道，当马思维遇到贝贝，遇到 real hip hop 都得叫贝爷。玩游戏我轻松翻机，从成都我专程来教育你，你害怕的电话关机，仿佛我来自加勒比，我认真的操作起韵脚，我压过你，其实我压迫你，在这首佳作里奚落你，换取了观众的笑，击落你，把你们气得暴跳。我的风格太成都，从天空到海底，实力换取尊重，就不怕受人排挤。问来历，说你说唱会馆台历，在街上的孩子都说我有才气，再看看你，看着你我就来气，这种实力还要我把麦克传递，学校更适合你表演才艺，街头纯正的市场属于我来开辟。那些门外汉给你捧臭脚，说你的 flow 猛又屌，那么下面这一段观众听完懂就好。我随便下崩的就给你发疯的就不用拉风的破着你下崩的够，但有没杀伤没发光，我以为我生了锈，但是虐你就像挤王波脸上的坑和豆。哟，这圈子变得太快，我是真没辙，连说唱歌手都开始拼造型拼微博，连这些臭鱼烂虾都穿上了金龟壳，我讨厌他们叫讨厌艾瑞麦的新规则。哟，虽然这是表演赛，但我没解气一样打肿你的嘴。我和 Purple Jean 对雪碧，你和马桶里的水。要面对贝爷，你还能做到百般淡定？我怕一会儿去医院没人帮你买单看病。与其对我机关陷阱百官算尽，不如放下麦克风回崂山摆摊算命。哎，何太，那不对呀！按照贝贝这样如日中天的发展，怎么会变成地下 rapper 呢？其实人生啊，就像指数型曲线，有高有低，反反复复。贝贝因为天赋和性格到达了人生巅峰，但他也因为他有易怒症，跌到了人生低谷。他面对网络的谣言，为了问心无愧，做了一些极端的事情，什么九指狂。狂魔、兄弟决裂等等，造成了不良影响。如果他还想做说唱，那不得不在地下发展。我也曾狂，我也曾贪婪，也曾因为入戏太深，所经历的一切让我失了神。如果成功的代价是染血，为怎么冷血无情？那我可能天生不是成大事的人。如果生活太忙碌，不要改掉我的烂病，允许我荷尔蒙释放自由的反应。如果这世界太多来而变得太过复杂，现实请保留我心中仅存那份感性。何必呢拐弯抹角，让你自己过得累？习惯了这种方式，于是灵魂错了位。但流言。飞鱼遍布周围，他们问我后不后悔，我他妈的一直觉得自己做的对，同样也没有兴趣跟他们比较谁唱的炸，他们的歌太难听，先给耳朵放个假，也没空理会那些眼红肚脐微博上的骂，兄弟们一直拿着气也放得下。 I need some freedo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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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eah, freedom, freedom, freedom。无论你拿到好人角色还是坏人角色，只要你是主角，你就可以成为传奇。现在只要贝贝出现的歌，基本上每一首歌都能破一万条评论。同学们，这是非常夸张的数据，而数据就等于行走的钞票。是的，
贝贝凭借他的天赋和没有人知道他背后的努力，他一步一步成为了 battle 之王。是的，他确实登不了大台面，但他却是这个说唱游戏的主角之一，实打实的绝对顶流。如果现在代表中文说唱的是马思维，那代表中文地下说唱的就是贝贝。以上就是贝贝的人物介绍，我是二泰，感谢大家的点赞和关注，这是我们做视频最大的动力。 K4 讲述一个个知名嘻哈歌手的故事，我们不是为了给你兜售嘻哈梦，而是希望你能从真实的故事里得到启发和能量，希望看过视频的你可以在你擅长的领域里成为骄傲。下一期你还想看谁？欢迎来评论区告诉我们。爱你们， Peace out, much love.